在大白天，摊贩们都在排队。。尤其是中午这一段时间，可能2分钟、5分钟就跳一次。一整区80摊却频频跳电，现场连饭都煮不熟，只能在家里先煮好，扛着一大锅白饭和菜头香菇汤来市集卖。摊商大叹，生意难做。一天曾经跳那种30-40次的，我的红豆汤都因为跳电的关系煮到超生啊，因为一直没有办法让它滚。每个摊位是1500瓦。那摊商他如果用电超过的部分，现在就会跳电，看要各个摊商他们自己的需求，那由摊商他们自己的钱跟我们厂商来拉专线。另外，1月1号，台中市民免费由花博政策上路，中午12点前就有将近10000名市民前来享福利。不过入场得验身份证，有民众携带台中市民才能申办的花博卡想入园，却被要求买票。他说今天花博卡不能证明说你是台中市的市民。不止台中市民，全球12岁以下儿童也免费，但却引来争议。我13岁，所以他不让我进来。可是他后来我有提醒他，就是他上我的身份证字号是 L 开头的。新年第一天，台中花博状况频传，不过幸好3个园区一共5个市民专属通道，把握连假最后一天出游的台中市民出入还算顺畅。记者王一超、李若珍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